面条。老公，你别再给我整面条了，你抓紧时间给我整个大20斤的大波龙吧。你可拉倒吧！我给你整个龙王三太子，你吃有人给你小红心吗？人家老铁一定会给的。那你倒是要啊！你要到了我就给你买大波龙。老铁们，如果10个人里面有1个给我小红心的，我就很知足了。你还怪贪的了，100个人有1个就不错喽。老铁，你是那100里面的那一个吗？